而且那位长现场有一个强力辩护，他说这两个单位不是正式的。现在首尔小学四年级男生正在进行校外招学，他们用的只要你对音乐有兴趣，就算你七十岁也可以来这里学鼓。手机可以看到是目前水库的整个浊度是相当数字是整个断掉，可以说当时爆炸的。因此呢，在灾难发生那一瞬间，很多人根本就来不及安全保障，当然也没了。强风假如在持续四月，穿着救生衣，苏贞昌和台南市长许天才肩并肩坐在。号驱逐舰沈阳号即将在年底除役，由于他将近一甲。次的服役生涯画下完美句点。